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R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武林龙中队致力于中国功夫在世界无限制格斗领域的推广与交流，让更多的人了解中国功夫，感受中华文化。我们也期待着在新的赛季，世界级的中国无限制格斗巨星在武林龙中队的擂台上诞生。好，接下来为您呈现的一场是草量级的定级赛，对阵的双方呢都是武林龙中队的首秀，我们也期待着他们的精彩亮相。我们掌声首先为大家请出蓝方选手，有请来自中国的吴振峰。好的，观众朋友们，现在出现在我们画面当中，正在跟团队成员进行拥抱的是本场比赛的蓝方选手武振峰，非常年轻的一位选手，今年只有18岁，而他要参加的是一场草量级的定级赛，身高167公分，臂展161公分，比赛体重52公斤。目前的团队积分是500分，来自大秦武术搏击俱乐部，这也是他在武林龙中队当中的首秀。现在我们的裁判格雷格正在对武振峰进行上场前的最后检录，护齿护裆都没有问题，蓝方选手武振峰入场。即将登场的红方，一位非常年轻的藏族小伙子，我们掌声有请红方选手，来自中国的王庆。搏击格斗场上铁血儿郎，恩波格斗勇士身材飞扬，神拳快如风，防不胜防，铁腿横扫有力量，颤抖颤抖 KOKO 英雄无双，铁血勇士势不可挡，无论我是红方蓝方，胜利就在前方，就在前方。好，各位观众，现在出场的是来自于藏族的小伙子王青，18岁，身高1米70，臂展是1米71，身高臂展上啊，比他的对手武振峰要长出不少。来自于恩波格斗的一位小将，今天是在武林龙中队当中的首秀。这场比赛是一场52公斤级的草量级，这话比赛速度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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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胜利就在前方，就在前方，战斗吧战斗吧，铁血儿郎，为我中华武术梦想，大爱武将心向太阳，胜利就在前方，就在前方。蓝方选手今年18岁，身高1米67，体重52公斤，目前的积分500分，来自大秦武术搏击俱乐部，武林龙中队的首秀，我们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吴振峰。红方选手今年18岁，身高1米70，体重52公斤，来自恩波格斗，积分也是500分，我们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藏族选手王庆。场上裁判 Steve， 武林龙中队龙中开战。
大家好，这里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的比赛现场，我们在河南电视台八号演播厅为您带来本场比赛的实况。我是评论员宇纯，在我身边的这位是郑文琪老师，欢迎。哎，大家好，这是一场草量级对决，两位选手仅用级别152公斤。是的，而且年龄也都非常小啊，都是18岁，而且身高体重的这些硬性参数也都非常的相似。身高上的话是王青稍微高一些，高了3公分。对，王青的臂展很有优势啊，1米7对上了1米6。是的，刚才裁判 Steve 在提醒王青，他的前手啊，手指是不可以分开的。手指是不能张开以后啊，朝着对手，这样很容易戳到对手的眼睛，特别在打拳的时候。击腹，双方这个比赛速度啊，打得还挺快啊，超人拳没打着。轻量级的这些个运动员其实就是这样，在擂台上，这样的攻防转换，第一是非常快，第二移动非常的迅速。后手，Steve 叫停了比赛，还是要跟王青来说一下他的前手问题。好，继续回到比赛。这可能是平时训练当中的一个习惯，习惯，对啊，有时候下意识的就这么做了。是的，但是在我们的比赛规则当中是不被允许的，因为这会给对方带来不必要的伤害啊。中扫，现在看来两位运动员还都是比较喜欢打站立的啊，目前还没有要进入到地面缠斗的态势啊。好的，好的，直接拖到了地面。是的，刚才场边他的教练嘉玲是一直在喊摔摔摔摔啊，终于摔了以后啊，突然优势非常明显。没错，摁住了之后开始徐胜伟连续的打击。我们看，哇，这边一刻也没有停。武正峰这边看上去在这个位置啊，没有办法摆脱开，有点危险，直接翻转过来了，拿背，继续连续的打击。在这个位置啊，武正峰完全把自己的脑袋暴露给了对手。是的，武正峰要赶快想着解决办法。现在情况啊，现在急剧。是的，赶快做出一些回应动作，不然的话 ，Steve 会叫 TKO。对，现在在那边转扭转身体之后，我们看，但是没有任何办法可以摆脱这个位置。是的，而且起桥也不是太有用。好，裁判，现在叫暂停比赛了。是的，漂亮。Steve 第一时间终止了比赛，主要是为了保护在下把位一直在挨打的武振峰。两人在站立上啊是水平差不多，但是到了地面之后，特别是在这接腿摔之后啊，王青直接到了这个齐胜位。比赛进行到第一局3分56秒，红方 TKO 对手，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刘裕文化促进会秘书长、优德控股集团董事长牛刘栓先生为获胜方颁奖。祝贺王青首秀成功。
身上去，然后他这个手卡在这个，他这上跟那上一节的时候也是跟这一样，然后这个手就辅助性的作用，你主要就是靠脚用劲往上抡，不要徒手徒脚了，就这个动作。把你抡上，你开始。开始吗？贴啥？开始，别开始了，你开始，我不习惯。十岁。啊，十。加油加油！多少多少？七秒九零啊！我跑六的快。两秒六六。一下我们就感觉到差距了。咱们的达标就是两秒多，就为了我们平时救援上楼，然后为了快速的进入第二层。看着是简单的很啊，然后踩上去是软的空的都不敢踩，他们也都很不容易，特别辛苦，只要训练都很辛苦。我们消防官兵是和平年代最可爱最可敬最帅的逆行者。在消防官兵一张张可爱笑脸的背后，都有着一颗保卫人民坚定的心。让我们为这群可爱可敬的战士们敬礼。好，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接下来为您呈现的是一场轻量级的排位赛，首先出场的蓝方选手来自战斗的民族俄罗斯，我们掌声有请罗斯兰海鲁林。热情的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藏族选手小阎罗荣。
身高1.73米，体重68公斤，积分625分，当前的战绩3战3胜。掌声送给来自俄罗斯的罗斯兰海洛琳。红方选手今年18岁，身高1.83米，体重68公斤，来自恩波格斗，目前的积分是500分，战绩3胜1负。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小阎罗藏族选手荣祖。场上裁判赵自阳，武林龙中队隆重开战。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的比赛现场，我们在河南电视台八号演播厅为您带来本场比赛的实况，我是评论员雨辰，在我身边的是郑文琪老师，欢迎。哎，这场比赛荣祖啊因为体重没达标被扣掉了1分。嗯，在比赛开始之前，场上裁判赵子阳老师向场下裁判示意荣祖要提前被扣掉1分，这样的局面对他不是特别有利。我们来看一下比赛当中他的表现。好，双方第一回合比赛开始。嗯，荣祖有绝对的身高的优势，是的，而且是比对手高出了近10公分。嗯，臂展也是有将近7公分的优势，而两个人的职业战绩都非常的不错啊。海鲁林是3战3胜，嗯，而荣主是4战3胜1负。后手，哇、哦！双方都不敢轻敌啊，一上来打的也都是非常的小心，前刺能打到，而且这个步伐也非常大，我们刚刚看到，基本上就一步，基本上就已经到了荣主的面前了。嗯，好的，连续进攻，哇、哦！提到龙网边，刚才荣祖吃了对手2拳，是的，不可以，不可以抓龙网，对，我手拿开，还是不可以扣龙网。好的，好，双方继续回到战力，高扫。对，荣祖还是要多多发挥自己的身高、臂长还有腿长的优势啊。好的，刚刚两个人的这个相互的高扫，非常明显的是荣祖做高扫的时候比较轻松，但是海鲁林就明显要往上垫一步再去给高扫。对，其实就这一个细微的时间差就能发生很多事情，改变很多战局。换后手，连续去搂对手的这种拳法显得有点冒失。是的，对手的速度很快啊，海鲁林这一边，龙主打拳的时候千万要小心，一定要小心。我们刚刚说，尤其是海鲁林，就是往前上步的这一个垫步，动作非常的快。对，而且这是一般的运动员很少会选择这样的垫步往前冲的。对，特别是龙主刚才那些后好漂亮连续的进攻都打中，想要抱摔啊，但是、反而让自己。主动带倒到了地面。是的，嗯，其实想要抱摔应该是没有摔动啊。对，我们刚刚看确实这个荣祖的块头要比海鲁林大一块，压制住，看看能不能给个击打。好的，然后下行想要逃脱，没有逃脱，拿背。哎，起来了吗？没，还是不行。荣祖地面上压制能力还不错。是的，又是到了齐乘位，应该还是有机会。对，有机会往下击打。荣祖呢看得很准。好的，每一次都是看准了以后才进攻。是的，过这边小心被对手的三角脚，这边好的，用膝盖压住对手的压住腿，一条腿没有办法，对，对手啊，这条腿没有办法往上，一定要压住对手的右腿。是的，就是把对手手打松。好的，看来已经奏效了，继续。好的，好的，漂亮，这身臂展的优势啊，对，显示的淋漓尽致。是，就倚住对方的腿，完全可以向下砸击的时候完全可以打到，这个角度太适合了啊！这几拳，海鲁林对自己头部的保护还不错。没错。来，丫头，慢点，还是要摁住。起身了，起身位。
好的，现在反观海鲁林是相当的被动，又被拿了个背，要背后一直打，要有动作，不然的话很危险。裁判赵佳老师要叫 TKO 的。这边啊，被骑住之后，感觉海鲁林根本逃不出来。是的，不过龙族的拳呢也不是很重。没错。啊，比赛时间留下时间不够了。没错，第一回合马上就要结束。哦，第一回合比赛结束。啊，海鲁林也是勉强逃过一劫啊。在第一回合比赛当中，我们能够明显的感受到荣主啊这个身高臂长和腿长的这个优势啊，尤其是在自己站立向下砸击对手的时候，这个角度和位置非常的合双方第二回合比赛开始。刚才在第一回合结束的时候，海鲁林也是因为比赛时间到点了逃过了一劫啊。对，没错。不知道在第二回合他在进攻上会有什么样的改变。如此看来，一旦进入到地面的时候，一旦是处于被压制位的话，海鲁林是非常吃亏的。对，估计在这回合应该不会选择太多的地面缠斗了。龙主的块头明显比他大一块。是的，看看能不能再抓到一个去摔对手的机会。后手，其实在第一回合的战力里头，我们发现海鲁林果然要摔了，又摔倒压制住。这个摔啊，基本上海鲁林就没怎么防，就被对手直接给抱倒了。因为他现在如果是在抱摔啊和防摔的绝对力量上，他是明显不如龙主的。好了，又进入到这样的一个局势了。这是荣主非常舒服的打击角度，这边又是到了南北位这个位置呢，可以把自己的脑袋藏到对手的这个胯下或者是肚子上。没错，到侧身位，这个时候可以选择一个袭击，去顶顶对方的肋部。还是海鲁林现在还是箍住对方的脖子，一只手压住对手，另外一只手呢腾出来进攻。现在想起来，好的，又被压制住，又到齐正位，这也是荣主很舒服的一个位置。对，这边啊，海鲁林面对第二回合、第一回合最后的同样的情况，很难扛住啊！哇，连续的锤击。但是对海鲁林来说，幸亏荣主的拳不是特别的势大力沉。对，幸亏这里不能用肘击，否则这一肘子下去的话，不然比赛早就结束了恐怕。哇，这边连续的锤击，海鲁林给两个 upper kick 往上。哇，这边海鲁林啊，只有挨打的份。没错，如果是在这样的情况下，赵佳老师可能要叫 TKO 了。哇，海鲁林非常的这个非常的顽强啊。是的，手不可以抓龙王，双方互相抓龙王也算抵消一下哈。继续打击，还是有继续打击的机会。哇，这个海鲁林非常非常的顽强。哎，出来了出来了。哇，不容易啊。我觉得海鲁林也是够能扛的。对，倚着龙王边先喘一口气。作为海鲁林来说，现在千万不要再被荣主到了那样的一个压制状态和骑乘状态了，不然的话太痛苦了。又到了这样一个位置，这边除了紧紧抱住头啊，好像干不了其他事儿。而且现在已经被顶在龙网边，想退也没有退的位置。其实我看啊，这个龙主啊看得非常的清晰啊。没错，现在珍惜每一拳击打的机会，而且打下去的位置也是非常的准，相当于是
头，我们那句老话就是按着头打呀、啊，头摁住再打，对，再打，对，打。好的，连续在锤击，裁判提醒要反击，没错。但赵丹老师目前还没有叫 TKO， 因为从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海鲁林，状态还算不错，并没有完全失去战斗意识。哦，这边估计荣主自己都打累了，有点累了。对，不可以打后头，不可以打后脑。哇，连续进攻，我感觉是可以叫停了。是的。哦，这个拳头真的是跟不要钱似的，一刻都没有停过呀！果然到了 TKO。局4:02，红方 TKO 对手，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刘瑜文化初级会秘书长、优德控股集团董事长牛刘栓先生为获胜方颁奖。该感谢我们运动中队给我们广东运动员这么好的平台。第三就是我赛前因为奖状失败嘛。他也打得很不错，谢谢。因为我赛前奖状失败，所以扣了一分，我有点压力大，所以我就一直压着打。我因为原本就第一局能 TKO， 但是对方也是俄罗斯战斗民族太强了，所以第二回合 TKO 对手，谢谢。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接下来为您呈现的是一场羽量级的定级赛，即将登场的对阵双方呢都是巴西柔术的高手，那蓝方选手就是来自巴西柔术的故乡巴西，我们掌声欢迎卡洛斯·爱德华多。准备捡路的是本场比赛的蓝方选手，来自巴西的 Carlos Eduardo， 他要参加的是一场羽量级的定级赛，这是一位37岁的老将，身高178公分，臂展181公分，比赛体重是66公斤，在专业国际大赛当中是拿到了14战9胜5负的好成绩。现在我们的裁判格雷格正在对卡洛斯·爱德华多进行最后的检录，包括拳套有没有戴好，指甲有没有修剪干净，互齿互裆没有问题，蓝方选手卡洛斯·爱德华多入场。
非常非常的有看头。蓝方选手来自巴西柔术的故乡巴西，即将登场的红方选手呢是巴西柔术的蓝带，所以说接下来的这场比赛啊，值得大家期待。我们欢迎来自中国的红方选手，哈萨克族选手阿伊加克阿肯别克。1.78米，体重66公斤，积分500分，战绩9胜5负。掌声送给来自巴西的卡洛斯·爱德华多。红方选手今年23岁，身高1.73米，体重66公斤，来自青岛新疆搏击俱乐部，目前的积分500分，战绩2胜1负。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哈萨克族选手阿伊加克阿肯别克。场上裁判斯蒂夫，武林龙中队龙中开战。Okay, fighters come to the center. We've been over the rules in the change room. Protect yourselves at all times. Obey my commands at all times. Touch gloves. Step back to corner. Go.Go, go, try and keep up. Are you ready? Are you ready? Let's go, gentlemen.而且一个来自巴西，一个是巴西柔术的蓝带，相信这场比赛应该会有特别精彩的地面缠斗吧。上来双方都非常谨慎，试探对方。逼扫。抓住，进入到地面。向下击佛，对，要小心对手的这个上蹬。是的。看这边啊，爱德华多一直用腿在踢对手的膝盖，不让对手能够近身。如果再不进攻的话，估计裁判就要让两人站起来了。叫停了。这种主动防御啊，在巴西柔术的比赛里面非常的常见，但是在 MMA 的比赛当中是属于消极防守啊。好，起身。好，超人拳。好的。一个前手把爱德华多给击倒，但是立马站了起来。应该问题不大。爱德华多这个头部的这个空档啊，暴露了很大。是的，两只手基本是没有保护的。
因为很多这种柔术系的选手啊，在转到 MMA 的时候，他对站立击打这块其实并不是特别的精通，尤其是自己的拳法啊，跟散打系的选手真的是没得比。还是给前手拳，给前刺。阿肯别克，不用那么紧张，我感觉他还是有点紧张。是的，我再自如一些。对，打得过于小心了啊！低扫的效果还不错，可以继续。低扫的，我估计这样的低扫啊，爱德华多不是太能吃得消啊。爱德华多还是很放松的，进地面。好，看出来。起身。看出来阿肯别克不愿意跟对手在地面上有过多的纠缠。是的。刚才倒地有锤击的机会，他也是主动选择站起来。是的。再来一个一扫，漂亮。后手拳打到，又一个后手拳，前手。好的，还一个前手。10秒钟，看看阿肯别克能不能坚持下去。好，扛过了这一轮的打击，在比赛的最后十几秒居然有一次击倒。对，很危险啊这一拳。也幸亏是这一轮比赛到了最后的时段，不然阿肯别克就非常的危险了。Okay, you ready? You ready? Let's go, gentlemen. 好的，现在是双方第二回合的比赛，上来一个前手拳。现在目前看来，阿肯别克在这个距离上啊和臂展上还是略微吃亏，两个前手拳都没有打到。双方互相出腿，又一个低扫。再来一个，好的。哎，赶快绕开，不要被对手顶到龙网上。而且阿肯别克的这个低扫啊，真的是爱德华多有点吃不消，再照这个态势下去，我觉得爱德华多已经扛不住几下了。 One point fingers。裁判因为他打拳的时候啊，一直提醒他这个手指不能朝着对手，向前，对，两只手都不可以。所以目前是被扣掉了一分。抓住，有个低扫前手拳。好的，后手接前手，到了近身，我们看。现在看来两位运动员其实并没有太多地面的缠斗啊，都是在打站立。爱德华多这一边呢是爆摔能力不足。是的所以看不出来他在地面上有什么样的能力，而
阿肯别克这边呢能摔倒对手，但是不愿意跟对手在地面上恋战。是的，袭击。现在从我们这个角度看呀，爱德华多的这个左腿的大腿的外侧啊已经有淤血了，也可见阿兹肯别克的这个低扫啊真的是非常用力。好的，直接压到了侧面控制，这边起身了，站起来转身逃脱。哇，平中，有一个低扫，这边顺着这个低扫要去抱摔，但是这个抱摔的能力啊，确实还差一些。是的，目前是没有扳倒他的可能。从比赛打到现在这个阶段来看啊，爱德华多的进攻相对更加立体一些。好的，摔倒了，漂亮。看看爱德华多啊，在地面上的话并没有表现出来他有多强的能力。是的，对，所以我觉得阿肯别克这边呢是可以想办法来打一打，是打一打地面看一看，不要摔倒了就让对手站起来，是这样的话意义不大，因为他自己本身现在也因为刚才的犯规被扣掉了一分。所以如果能用地面降服或者说在地面上占优以 TKO 或者 KO 的方式结束比赛，对他来说可能是更好的选择。好的，还有继续锤击的机会，继续压制，这边压在上位啊。我们看下位的这个爱德华多一直控制着对手的手腕，没错，不让对手能够充分发力打拳。是，毕竟是柔术系出来的选手啊，在地面缠斗当中，尤其是身处下位被动的时候，如何防御还是有自己独特的一套的。两只手的手腕都被对手抓住。是的，而且爱德华多刚才还有一个想要踩胯的动作。现在被抵在龙边。对，现在踩胯呢背后没有空间能够让他蹬出去。是的，想要往上挂腿。踩龙王看看还是不行。是的，转到侧身，最后十秒钟，阿肯别克还想办法摆脱对手这个缠住自己手腕的这一下。是的，好的，第二回合比赛结束。哎，虽然被扣掉一分呢，但感觉上这一回合啊，阿肯别克会更有优势一些。那这一回合的比分会是一个9-9，那双方就是打平。那对于双方来说，这最后一个回合就非常非常重要了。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双方最后一个回合的较量。Okay, round three, you ready? You ready? Let's go, gentlemen. 好的，现在双方第三回合就是决胜局的比赛开始。谁能拿下这一回合，这比赛的胜负还是有很大的一个重要性。是的，作为阿肯别克来说，他现在有一个很不利的局面，因为在第一回合因为犯规被扣掉了一分。所以说，如果能在比赛完全结束之前拿下比赛，对他来说应该是最好的选择了。有一个低扫，好，抱摔。阿梅格克在第二回合的后半段较量当中发觉对手地面也不过如此，对，就那么回事啊。对，所以啊，现在选择主动进行地面战。看起来爱德华多还不错，又是摔倒，漂亮。这一下也体现出了阿肯别克的这个绝对力量啊，还是相当足的。尤其是到了第三回合还有力量以这样的方式把对手给摔倒啊，生生的摔下。没错，
因为我们的比赛呢是不允许在地面上开肘的。是的，如果这种被抓住手腕的情况下，用肘击是非常好的一个方式。没错。两个手是被牢牢的钳住啊。对，所以说在这样进入到地面缠斗当中，爱德华多的防守还是非常严密的。对，感觉在抓握的力量上显得很大啊。是的，根本就阿肯皮克逃不开。目前的状况是在地面的缠斗当中，阿肯别克有点得势不得分的状态，就是的确处于一个压制的把位是没有问题，但是如何把它转换成有效进攻就比较麻烦了。不过现在好在是还压在上位，问题不大。下位的选手呢就更加没有进攻了。是的，咱们 Steve 已经在提醒他们了。嗯，加油，进攻啊，进攻。的确在这个抓握的能力上啊，爱德华多真的是非常的强悍。就是阿肯别克的双手就是几度的想要掏出来，结果都没有摆脱。你看就是现在这个状态，你想打就是干着急打不着。但是对于爱德华多来说呢，他一直被压在下外也不是个办法。是，而他的右手呢也是被爱德华多牢牢地控制住。再往后做一个虾形，但是还是被抵在龙网边。还是不行啊，还是没有办法。是的，双方都拿对手没有办法。所以目前的战局也就比较焦灼。对，OK, break. 好的 ，Steve 终于忍不了了。嗯，把两个人叫起，回到站立，重新开始比赛。后手拳。这边对于阿肯别克来说，可能再去爆摔是一个更好的方式。是的。后手。打到，继续抱住，顶到龙边。嗯，看起来还有机会运用自己力量上的优势。是的，守住，最后十秒。抱摔，比赛结束，双方是打满了三个回合，尤其是。28-28，三号裁判，28-28，三个辩才多数判定平局。Now that's a draw. 祝贺双方，感谢双方，一场非常精彩的比赛。Big.Big event. Incrível. Laupita estuvo bien, pero faltó más. No conseguí soltar mi juego y es lo que pasa. Cuando no solta el juego, pierde. Empata, pero menos. Menin Brasil'den gelgen. Belli kalgan, mıktı karşılas. Onu men 3 maydan urdum. 3 maydan da jengem.
Бірақ та Сайпан екемізді тең қып тұстады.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好了，接下来为大家呈现的是一场羽量级的定级赛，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来自西班牙。总的来说呢，西班牙的选手好像还是延续了大航海时代的那种作风，非常的勇猛，而且呢，他们的地面技术是相当的突出。我们掌声欢迎这一位蓝方选手，来自西班牙的马克·法比安。现在我们画面当中的是本场比赛的蓝方选手，来自西班牙的 Marco Fabian， 他正在和他的团队进行最后的拥抱。这是一位非常年轻的运动员，年龄21岁，身高179公分，臂展186公分，比赛体重66公斤。他要参加的这场羽量级的定级赛，截止目前为止，他的专业国际大赛的战绩是16战5胜11负。现在我们的裁判员赵子阳老师正在对马克·法比安进行最后的检录，全套没有问题，护齿护裆都没有问题，蓝方选手马克·法比安入场。即将登场的红方选手呢，非常非常的年轻。我印象当中，他第一次走上武林龙中队的擂台，就遇到了一位劲敌 ADCC 的冠军。开局不到20秒就抱摔倒地被啊，而且呢，紧接着是三角锁，一场比赛下来6、7次被锁，结果呢，他都凭借着自己的力量优势，一次又一次逃脱，最后击溃敌人。后来观众朋友们给他起了一个非常响亮的绰号，叫做"逃锁大师"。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中国的张家才。我们的比赛当中，他取得了2胜2负的战绩。从身体的块头来看啊，他是一个大块头，但是在身高臂展上，确实对手是有优势。
蓝方选手今年21岁，身高1米79，体重66公斤，积分500分，战绩5胜11负。我们掌声送给来自西班牙的马克·法比安。红方选手今年20岁，身高1米75，体重66公斤，来自北京少林武校，积分500分，战绩2胜2负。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张家彩。场上裁判格雷格·武林龙中队，龙中裁判。Okay, gentlemen, we've been through the rules. You need to protect yourself at all times and obey my instruction at all times. Let's have a good clean fight. Touch gloves. Back to your corner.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 WLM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的比赛现场。在河南电视台8号演播厅为您带来本场比赛的实况，我是评论员雨辰，在我身边的是郑文琪老师，欢迎。OK， 大家好，这场比赛是一场羽量级的电击赛。西班牙选手马克·法比安这个手臂确实很长啊，是的，比对手的话要长了12公分，没错。但张家才这边是个非常敦实的选手，而且马克·法比安的臂展比自己的身高也高出了足足的7公分啊！哇，双方上来拼拳，拼拳！这个真是谁都没有客气啊！这是一个勇猛的两位选手啊！没错，好的，连续的命中，命中，能不能保住？双方互不相让，是的，拳头都很硬。哦，低扫漂亮，哇，这一拳打中了。那马克·法比安还在把对手往前顶，是的。哇，我们看，从我们这个角度看，张家才，哇，一个飞膝倒地了，倒地，被压制住。看看张家才这边连续的锤击，连续砸击，哇，这是个浑身是劲的选手啊。是的，力量很大，我们可以看到他的肌肉维度啊，真的是。但是目前马克·法比安还是有动作在做，好，这边抱腿，但是还是抱不住。是的，这防守啊做的还是相当不错。没错，还是要慢慢的往上顶，想办法顶起。好的，漂亮，这边What's the back of the head? 有没有机会？这边锤击的效果是很不错啊。Stop. 好的。Time. Here. Over here. 目前场上裁判格雷格是叫停了比赛，因为是打对手的后脑啊。是的。格雷格要确认一下法比安的后脑，或者说现在有没有问题？同样也警告了一下红方选手张家才。而且示意龙边裁判因为击打对手的后脑，张家才被扣掉1分，目前看来问题不大。好的，继续回到比赛当中。啊，看看，哇，上来超人拳啊，没打出去，这个飞在空中之后直接吃到了张家才的迎击。是的，不过这两位选手并没有这个因为这个犯规动作而有所收手。没错，继续拼拳，看来都是作风非常硬朗的两位运动员啊。继续拼拳。哦，刚才法比安也是打到了对手一下。是的。Fingers。老嫂。前手没有打到。身体漂亮，连续进攻，我们看。脚步依旧很灵活，哦，继续后手前手，双方拳头乱飞，啊，张家才刚才打中了一下，法比安回应一击，是的，真的是眼花缭乱啊，特别的勇猛，双方的这个输出都非常的快，我们要抱摔，哎呀，倒地了，看看地面上的较量，这今天算是第一次法比安在上位。没错，看能不能够压制住，给出一些有效进攻。这边要做断头台呢，但是发觉两只手啊并没有关住。是的，因为他的右手还是想往里面插，但是没有插住。
好的，哇，连续的锤击被对手踢开，站起，哦，转身边拳也很危险。是的，后手漂亮，第十连续进攻，我们看巴比安连续中了很多下重击，依旧是往前，有一点裂下了，哇，漂亮，有点晕了，哦，又是后手连续的进攻，哇，巴比安还能回击，是的，非常的厉害，太精彩了，哦，张家才这边也是体能无限啊，保住，哦，终于又被张家才给压平了，对，刚才那几下实际上应该打得挺晕了，没错，在我们这儿看有这个状态，掉了，啊，裁判暂停的比赛，哇，这真的是一场靠油门获胜的比赛啊，张家才太猛了，硬碰硬的比赛啊，其实双方在红方 TKO 对手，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刘裕文化促进会秘书长、优德控股集团董事长牛刘栓先生为获胜方颁奖，再次祝贺张家才。你能当时你们两个在火拼，一直在火拼，一直在火拼，你听到教练喊什么了吗？也听到了，教练要我去裸脚，要去那个做那些手术动作，但是我非常怕我失误，所以说我还想先控制为主，控制击打为主。如果按照我的战术，用不了这么长时间。他打的稍微有点着急了，这次整体发挥还是还很不错的，对手也非常顽强。着急了是不是因为很长时间没有打比赛了？嗯，这个是有很大的关系。还有就是前两场已经打输了，所以说这一场我一定要赢，所以给自己压力也大了。回去我也会继续努力去改正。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旗下顶级无限制格斗赛事武林龙中队，即将登场的蓝方呢，来自战斗的民族俄罗斯，俄罗斯的一位冠军专业户啊，我们来看看俄罗斯 WFCA 冠军赛的冠军，俄罗斯 ProFC 的冠军赛冠军，俄罗斯 ACB 冠军赛的冠军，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俄罗斯的阿里哈伊达洛夫。محمد رسول الله لا إله إلا الله محمد رسول الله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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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أكبر الله。好的，观众朋友们，现在出现在我们画面当中的是本场比赛的蓝方选手 Aziz Hajidarov。来自俄罗斯的一位选手，今年23岁，身高是176公分，臂展是176公分，比赛体重是72公斤。目前的专业国际大赛的战绩是7战5胜2负，也是一位获得过多个冠军头衔的运动员。他是俄罗斯 WFCA 的冠军赛冠军，俄罗斯 ProFC 冠军的冠军赛的冠军，俄罗斯 ACB 冠军赛的冠军，他要参加的是一场次重量级的顶级赛。
and the maintainer of the whole universe。 即将登场的红方选手，一位哈萨克族小伙子，就像他的绰号野狼一样，他在战场之上也是非常的顽强与彪悍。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中国的哈比提·图尔辛·别克。Сәлем, мен Ғабит Тұрсынбекұлы, мен қазақ спортшымын. Осы жолы өзімнің майданда деген ерекшелігімді әйгілеп, әрі көкбөрі атыммен шығып, осы жолы майданда өзімнің ерекшелігімді көрсеттім. Осы жолы осы жарысқа келгендегі мақсатым белдікті алу, әрі осы Лунгдүйдің сақанасында өзімнің ерекшелігімді көрсету. Шынайы көкбөрінің жігерін, қайратын ұштау, осы жолы сенімді түрде келдім. Менің қарсыласым көптеген нәтижелерді, бірақ мен сенімді түрде осы жолы қарсыласымды, осы жолы қасқырдай, қайратпен қасқырдай жігермен келіп отырмын. Әр осы жолы қарсыласымды ома қасқырамын. Мен Ғабит Тұрсынбекұлы.好，各位观众，现在出场的是哈比提。哈比提的话是来自哈萨克族的选手，24岁，身高1米82，臂展达到了1米90。臂展相对于对手呢有14公分的优势，72公斤。这是一场次重量级的对决，来自于青岛新疆俱乐部。现在在龙中队的积分呢是500分，此前战绩是10胜5负。做完最后的检录当后，就可以进入到比赛场地当中。南方选手今年23岁，身高1米76，体重72公斤，积分500分，当前的战绩是5胜2负。掌声送给来自俄罗斯的阿里·海达洛夫。红方选手今年24岁，身高1米82，体重72公斤，来自青岛新疆俱乐部，目前的积分500分，战绩10胜5负。掌声送给来自中国的哈萨克族选手野狼哈比提·图尔辛·别克。场上裁判格雷格，武林隆中队隆中开战。阿金。Hey gentlemen, we've been through the rules. You need to protect yourselves at all times, but obey my instructions at all times. Have a good clean fight. Touch gloves. Back. Thank you.Are you ready to fight? Are you ready? Fight! 而且两个人的国际专业大赛的经验都非常的丰富啊。嗯。哇，转圈后蹬漂亮！哇，这一腿啊，直接把哈伊登这边肋部顶得生疼啊！
扳倒，哇、哦，直接摔倒之后，压制住，速度很快，看能不能完成有效击打。看看这边哈比奇能不能恢复过来。是的，想要做一个十字固，但是也没有成。我一上来，这个哈伊达洛夫非常的凶猛。嗯，让我没有想到的是，四重量级的72公斤级的运动员也能如此的灵巧啊！像72公斤呢，非常接近70公斤，是离77公斤四重量级的上限呢，还有5公斤的这个距离啊。你刚刚说哈伊达洛夫啊，嗯。他获得过 N 多个冠军啊，对，冠军专业户。但是我们这边哈比提呢，也是有着15战10胜5负的好战绩。哦，打了一步。是的，刚才一上来这个哈伊达洛夫的这个转身后蹬啊，没错，这一下太重了。对，就看到这个啊，哈比提捂着自己这个肋部就往后退。是的。而且正是因为这一腿啊，主导了比赛的进程，让现在的哈比提一直处于一个劣势的地位。我们现场给哈比提加油的声音也是此起彼伏啊，所以现在哈比提也是被哈伊达洛夫死死的压制住啊，目前并没有太好的办法。哈皮这边一直是用左腿的胫骨顶住对手，不让对手有机会往前完全的压上。太过于近身。对。不过对手啊，这个身体的位置啊，保持的确实不错。是的。来这边要锁腿。蹬开。起身了。好的，终于起身，被抵到龙网边，看能不能推开，让自己有一个喘息的机会。哈伊达洛夫还是选择近身。是的，而且从刚才两个人在地面的缠斗来看啊，哈伊达洛夫在地面缠斗的控制上的确做得不错，位置感很强。是的，那边双方互相抢了对手一个腋下。哈伊达洛夫这边还是想他想摔抱腿，但是摔不倒，因为自己身体重心啊被对手挡住，没有办法下降。两个人其实在身高上是差出去了有6厘米，但是臂展上差的可就多了，差了14厘米。又这个反身后蹬，如出一辙呀。对，只用这一招就让你战力无从发挥。是的，啊，我们都说一招先吃遍天啊，这一招真的是，看现在的一个状态又像回到了比赛刚刚开场那个状态，继续压制住，还是能够压制住打肋部。我现在这个半防守的位置，看看哈比提能不能尽快的站起来。是的，比刚才的这轮地面缠斗，哈伊达洛夫在地面的这个控制能力来看，哈比提想要站起来不是件太容易的事情。这边还是拿自己的左腿的膝盖顶住了对手的胯。是的，嗯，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防止对手近身的一个方式啊，而且一直保持这样一个位置。裁判格雷格还在看，看是不是要把两个人叫起来回到站立位置。继续砸击，第一回合还有最后10秒钟。相信啊，现在被压在下位的哈比提啊，在体能上消耗会比对手更加多一些。是的，而且因为被对手连续两次转身后蹬带来的这个劣势啊，第一回合肯定也是拿不下来了。没错，我们看第一回合哈比提吃亏就吃亏在对手的这两个后蹬上，全部都蹬在了腹部和肋部，真的是在你猝不及防的情况下被击中，真的是让人非常难受，猛的有可能一时间上不起来，上不来气儿的一个位置。所以希望在第二回合哈比提能够拿出更多有效的进攻办法。
第二回合比赛开始。我觉得在这一回合当中，尤其是刚开始站立的环节当中，哈比提一定要小心对手的反身蹬腿。这是低扫，保出来，保住了，低到中网边。这边哈比提还抢了对手一个腋下。是的，这个防摔做得不错。对，抢腋下这个动作做得很快。是的，有扣龙网的嫌疑啊。想半摔，好推出来，把对手顶在了龙网上。小心后脑啊，不可以打后脑。继续顶住。其实我觉得现在哈比提应该尝试着把对手放一放，就是在自己顶到对手，把对手顶到龙网的时候应该放一放，让两个人回到站立，回到有距离的击打，连续要抱摔都是没有摔倒。是的，防摔做得很好，两腿叉得很开。好，推开，好，要恢复一下。是的，手推拳漂亮，漂亮，又一个后掌上钩。对，我觉得哈比提就是这样，应该发挥自己的身高和臂长的优势去打击对手，在更多的出拳上和这样的扫踢上去进攻对手，而不是一味的放在龙边的缠斗，甚至地面缠斗上。啊，目前看起来哈伊达洛夫啊还是一直想要去压制对手，以占据了笼子中心的位置。没错，现在离两人离得还是很近，哈比提似乎应该打得再主动一些，不应该也是想着在打防反，又一个反身腿，还好防住了。今天哈伊达罗夫这个反身腿啊，真的是给他带来了太好的打击效果。好的，连续的腿法进攻。比起拳法来看呢，好像哈伊达罗夫这个腿法更有效一些。是的，反身拳，好漂亮。啊，那一拳啊，应该是打在了胸口。是的，在我们这个位置也是听到咚的一声。对，而且反身拳第一拳没有打出去，然后给了一个后手的一拳，也是猝不及防啊。然后方继续肘击，肘击漂亮，继续抵在龙网边。对，好的，哈比提这两下非常好啊。哈比提啊被对手压到了地面。是的，其实我个人觉得就像刚才我说的，哈比提更多的时候如果他把对手抵在龙网边，应该是把对手放开，让自己回到站立的状态，利用自己这身高臂长的优势去打击对方，用拳法和腿法，而不是像现在这样，你看又一味的在地面进行缠斗，这不是他的优势所在。好，现在来到侧面控制位置。巧，还是起不来。对手的侧面控制也是保持得不错。哎，翻过来了，翻过来，好，压制住，看能不能有机会向下砸击。这个时候，对，可以选择击打一下他的肋部，想办法把右手腾出来。对，先变化一下位置。对手啊，现在被他这个揉成了一团，压成了一团。好的，这边有锤击的机会，也有空间了。好的，现在哈比提压到上位。哈伊达洛夫这边转身做了一个十字固，我们看，小心，还要把手抽出来，手，但是直接抽手，小心，要拍了，拍了。刚才哈比提犯了一个错误，就是他不应该站起身往外抽手，是的，这样子反而给对手往上抬胯挺胯的这个做十字固的空间，他应该完全把身体的重量压在对手身上，然后慢慢的把手抽出来。对，没错，这也足见哈伊达洛夫在地面缠斗环节中对自己和局面的控制力。
在进行到第二局4分34秒，蓝方手臂十字固降服对手，比赛结果蓝方胜。有请中国健康产业集团董事长马军士先生为获胜方颁奖。